10月给家里新添了些植物和自制的干花，让家里有不一样的新鲜感。有时候因为我喜欢一样东西，孩子们也会跟着喜欢。第一次尝试从种子开始培育，内心还是有点小紧张。看着种子发芽、慢慢长大的过程，快乐得无与伦比。突发奇想，尝试下提拉米苏不放蛋黄的版本，看看口感跟放了蛋黄的差别。自己做甜品有个好处，糖的选择和量都可以控制。这里我用的是红糖，如果用香草糖会更好。放2勺香草香精，倒入少许全脂牛奶，搅拌均匀。做提拉米苏，咖啡是主角。加入适量的咖啡利口酒，拆1包手指饼干，把饼干沾上调试好的咖啡。把拌好的马斯卡彭起司盖住饼干，然后再铺1层手指饼干。再铺上1层起司，撒上1层可可粉，就大功告成了。没有蛋黄的提拉米苏，口感也并不赖，一样好吃。近期新尝试的电子肌肉刺激运动，与一般运动刺激肌肉的方式不同在于 ，EMS 不仅刺激到更深层的肌肉，还可以在同一时间刺激到几乎所有的肌肉纤维。一次20分钟的 EMS 训练课程效果，相当于一般健身房运动90分钟，是一项超适合都市人的效率运动。我尝试 EMS 有1个多月了，坚持每个礼拜1次，搭配我在家的健身，效果我很满意，身体明显紧实了许多，耐力也不断显著提升。对于整天时间不够用的我来说，是项很好的附加运动。
我也很喜欢有私教不断的施压，有压力才有进步。每次都以为把自己逼到了尽头，但意外发现还有继续的能力。泡些韩国粉条，新尝试的这道料理很受家人好评。每个月我都争取学1-2道新菜式，让家人在饭点保持期待和新鲜感。倒入适量的生抽和味淋，搅拌均匀。放入黄糖，加入肥牛，把刚才调好的酱汁倒入锅中，这是不辣的版本。撒上黑白芝麻，接下来放入适量的韩国辣酱，继续翻炒，就做成了辣的版本。辣度可以自己调试。
这道韩国牛肉饭大人小孩都很爱，超下饭哦。就连我自己都吃得津津有味。日子过的是心情，生活要的是质量。每个月都希望自己有一些新的尝试，感受不同的事物带来的快乐感，希望也能感染屏幕前的你。